幽宁走了也有一段时间了，人一走啊，万事都要看开一点，千万不能想的极端，是吗？啊，小阮，有一句话，我还是想跟你讲一下。 这个幽宁的遗物，咱们一定得保管好了，可不能随便给别人看啊！你也好多年没有出来工作了吧？现在社会上那些现象，可能你不是很清楚。有些人啊，为了自己的利益。 什么亲情啊、友情啊，都可以出卖。可能咱们是推心置腹的把他当成好朋友，但是他呢，只把你当成垫脚石，回过头还要挖你的老底呀、啊。方董，您这话我听不懂，请您直说。 那我就直说了，幽宁的事情，检查组一直在查。其实本来啊，公事是公事，私事就是私事，井水不犯河水，是吧？碰不到一起，我是担心有些人利用自己的关系，为了一己私利，两头胡说八道。 啊，小然，这种事情对公司的影响并不大，就是怕落到幽宁的身上，甚至还有可能影响到你。进。 方董，安和旅游的人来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方董，那您先忙吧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啊、小冉，有困难你就开口啊，公司不会不管的。对了，你什么时候回北陵啊？苏儿说想请你吃顿饭。 我暂时不回北陵了，我决定了，继续留下来帮你。不用了。 时间也不早了，你早点回去休息吧。等下次你回来的时候，叫上老严、苏儿，咱们几个一块吃个饭。我就不送你了。我只是想帮你。可是我不能接受你这样的帮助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无法给予你对等的回报。